本周末北京将出现罕见的破坏性的大风，它的阵风可达到10到12级，所以我们周末尽量不要出门，在家里会更加安全。但是呢，这些大棚这些没法躲避啊，只能做一些提前的预防，把这些厂房都拆下来，这些棚膜都卷起来，让风啊有一个泄力的地方。在这个农田里啊，每天都有干不完的活，不单单是日常的工作，还有一些意想不到的自然灾害，不只是身体上，还有心理上有很大的压力。大风无情，人有情，大家相互转告，一定要做好防护措施，把损失降到最低。但愿这场大风，我们大家都可以平安度过。